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？为什么我们一边会说狗是人类最好的朋友，甚至人不如狗，另一边却又会把狗作为语言中最万能的辱骂载体，甚至任何一个词加上它都会变成贬义？在我们内心的最深处，对它们更多的究竟是赞美还是鄙夷？这是一部根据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，更是一个足以让我们振聋发聩的故事。一只雪橇犬正叼着绳索，在薄薄的冰面上匍匐前行，却由于害怕，本能地产生了退缩的想法。但是在主人大声的鼓励下，它还是勇敢地将绳子套在了冰窟里的男人身上，最终在和其他狗狗们的齐心协力下，成功地将男人拉了出来。然而风暴越来越大，伴随着气温的骤降，这让两人已经完全失去了活动能力，并且不断地咳嗽。此时的生死存亡全都只能交给了8只雪橇犬，希望他们能摸索出道路，带自己回到营地。就在几天前，南极向导杰瑞迎来了远道而来去墨尔本山搜寻陨石的博士。本来由于这个季节冰面单薄，外加天气多变，路途遥远，杰瑞十分反对这次的行程。但在博士极力的坚持以及上司强烈的命令下，他最终不得不让自己的8只雪橇犬来代替汽车，担任起了运送设备的任务。隔天一早，他们就开始了行程。左边这只是狗狗们的领队玛雅，虽然是个女孩，但却性格坚毅。和她并排的是已经10岁高龄、即将退休的老杰克。往后白色的这只是顽皮的小不点，紧挨他的是经验不足、还在受训，但被杰瑞寄予厚望的马克思。这是一对亲密无间的双胞胎杜鲁门和杜威。最后2只则是强壮的爱斯基摩犬，灰色的影子和红色的巴克。再次能够出门工作的狗狗们，个个兴高采烈，争先恐后，推推跑跑下，一路上也算是有惊无险。然而就在他们即将到达目的地时，却接到了营地强烈风暴即将到来的消息。为了安全起见，让他们立马回营，但是博士再次以机不可失为由拒不撤退。无可奈何下，杰瑞不得不继续妥协，冒险前进。虽然最终博士幸运地成功找到了陨石，但在回去的路上，大风暴还是如期而至。就在途中，杰瑞停下为受伤的老杰克处理伤口时，粗心的博士竟然失足跌下路面，掉进了冰窟。靠着狗狗们的团结和勇敢才被救了上来。但是大风雪和失温还是让2人命悬一线。尽管同样疲惫不堪，但在玛雅的带领下，8只雪橇犬最后还是不辱使命的，成功把杰瑞和博士带回了营地。然而严重的低温冻伤迫使他俩不得不马上赶去总部进行治疗，否则就会面临被截肢的风险。在总部那得到即将撤离所有队员回国的消息后，营地其他人也将一同跟随前往总部。但是由于飞机空间过于狭小，根本无法同时再容纳8只雪橇犬，只能把他们先暂时留了下来。计划转送完大家后，再由飞行员回来接走他们。临行前，杰瑞嘱咐玛雅和老杰克要好好照顾其他同伴，并保证一定会回来接他们。苍茫的南极上空，飞机划过，留下狗狗们此起彼伏、不知所以的躁动。只有玛雅展现出了少有的镇定和坚毅。回到总部治疗完伤口的杰瑞，却等来了风暴持续增大，飞机无法起飞返回营地，并且所有人都必须马上撤离南极的命令。多方努力都无法改变后，杰瑞也无奈的只能跟着团队回国。离开人类的起初几天里，在寒风刺骨的大雪下，狗狗们也只能蜷缩着来保持能量，期盼着主人能早日回来。突然间，大风吹落了基地的旗帜，这让他们争先恐后的挣脱了绳索，并将其重新捡了回来。似乎他们也知道旗帜代表的就是基地的荣耀。就在他们回到原地趴下后，却被几只海鸥的叫声吵醒。饥肠辘辘的他们已经意识到必须靠自己去捕捉食物，接着纷纷冲了上去。然而此时老杰克仍然趴在地上，没有挣脱锁链。玛雅走过去拍了拍他，又试图帮他咬断脖子上的绳子，但都被老杰克静静地拒绝了。或许是为了坚守杰瑞的承诺和命令，又或许是害怕自己已经太老会成为团队的负担，最终也没有选择离开营地。玛雅只好舔了舔杰克的头，对这个老伙伴做了告别。他知道自己还肩负着照顾其他同伴的任务。追上团队的玛雅发现一群海鸥正警惕地围在一起，然而莽撞的马克思却由于过于兴奋忍不住大叫了起来，这让惊吓的海鸥一下四散而逃。意识到犯了错误的马克思低下了头，远远地看着大家如何重新组织进攻。只见玛雅独自正面悄悄吸引着海鸥的注意力，慢慢拉近距离后，突然一个急跑进行驱赶。其他同伴则趁机冲出，从侧面包夹偷袭。最终他们大获全胜，满载而归。大伙把抓住的海鸥都交给了玛雅来分配。作为惩罚，马克思并没有得到食物，因为玛雅要让他知道，想要生存下去就必须保证团队的纪律性。回国后的杰瑞本想在入冬前尽快再次赶回去接走他们，但苦于没有经费的他，不得不向博士的基金会求助。本以为博士会念在狗狗们救过他的命而出手相助，但得到的却是为了几只狗不值得的拒绝。在他看来，狗只不过是人类使用的工具，不值得花那么多钱，更不值得人去冒险。团队协作下，他们四处游荡，靠着独立的捕食已经成功坚持了50天。晚上突然出现的极光，似乎让他们暂时忘记了现在极寒窘迫的生活。
发现新世界的他们追着极光开始蹦蹦跳跳，然而乐极生悲，杜威却因此一不小心失足跌落山坡，大伙纷纷跑了过去，围在他身边守护着。很快大雪就淹没了他们，杜威也永远的离开了他们。几声哀鸣的告别后，玛雅不得不组织大家继续前进生存的道路。此时原本莽撞调皮的马克思却选择了独自继续守在杜威身旁，似乎相信着他还会再次站起来回到大火中间。无法重新回到南极的杰瑞因自责而陷入长期的消极中，在寻求狗狗原主人原谅的过程中，却被奇异细化重拾了不顾一切也要自己前去寻找狗狗的信念。 You don't have to apologize to me. Not about being sorry for anything. Jerry, what's important is Finding that one thing that will truly put your heart at rest. 这天，博士由于发现了陨石而受到嘉奖，在表彰大会上，他感谢了身边所有的人，很显然并不包括救过他生命的狗狗。杰瑞赶来向他祝贺，并把自己已经决定孤身前往南极的计划告诉了他。晚上回到家的博士意外发现了儿子书桌上一幅画着8只狗狗的画像，上面写着“我心中的英雄是救了爸爸生命的狗狗们”。儿子的纯真善良和感恩之心让他自惭形秽，最终也唤起他心中本就早该拥有的良知。博士找到杰瑞，并开始了协助他的重返南极之路。转眼间，他们已经独自生存了152天。自从上次和大伙分散后，马克思也开始了独自的求生之路。这天，他发现了一只死去的鲸鱼。正当他开始大快朵颐时，突然冲出来一只体型硕大的海豹，把他吓得落荒而逃。就在他犹豫不前时，同伴们却出现在了他眼前。和大家短暂的招呼后，他忽然调转了方向，向海豹靠了上去。因为他想像以前的玛雅一样，自己正面吸引注意力，能让饥饿的同伴去吃到鲸鱼。走到面前撕下一大块鱼肉的他，成功把海豹惹怒，潜入水下开始疯狂地追赶他。同伴们见势也纷纷跑了过去，大吃了起来。然而海豹中途却觉察到重击，返回后偷袭咬住了玛雅。大伙见势一拥而上，才将海豹赶跑。受伤的玛雅之后已经无法直立行走，身体也每况愈下。即便如此，马克思还是会把捕捉回来的海鸥放到他的面前让他分配。然而玛雅这次却把海鸥叼起来，一瘸一拐地还给了马克思。大家知道，从现在开始，马克思已经成为了他们新的首领。他已经从一个毛躁胆小的拖油瓶，成长成为有智谋有担当的领导者。最终在克服种种困难后，杰瑞一行人再次回到了营地。沿着雪地里的铁链，杰瑞发现了早已被厚厚积雪掩埋的老杰克。就在他以为其他所有狗狗都同样没能幸免时，马克思带着同伴们从远处飞奔而来。终于在时隔半年多之后，狗狗们再次见到了人类。最后奄奄一息的玛雅用力睁开双眼，不知道他是会为自己完成了任务而感到自豪，还是会想问眼前的他为什么没有信守自己当初的承诺。狗是在至少14000年前最早和我们人类建立亲密关系的动物，而我们自身的文明甚至还没有其一半的时间。在今天，它可以是我们工作的伙伴，更还是唯一可以只靠眼神就能和我们交流的生活伴侣。我们会高傲地认为，动物只有感觉和保存自身生命的本能，而我们人类却拥有意识和主观思想，甚至是仁义。然而现实是，狗同样会在明知有生命危险的情况下依然遵守命令，而有的导演却可以理直气壮地说，为了拍出所谓的真实效果，必须炸死军功赫赫的他，甚至恬不知耻地认为自己是在为他减少痛苦。孟子曰：人之所以异于禽兽者，几息。服从并不一定是懦弱的表现，爱护尊重身边的他们，至少曾经出现在你生命里的他们，